咱妈？我妈，你亲姨呀，你忘了你小时候她多疼你啊！天天多吃点，长身体。欣欣吃这个，这个香有嚼头。妹妹，刘鑫，你倒是说话呀！房子到底卖不卖？救命钱啊！姐，我记得你去年刚换了辆奔驰吧？白色的，真漂亮。市中心那套公寓，我听说最近又涨了，300多万，不止了吧？王秀兰是你亲妈，你有车有房，资产几百万，你不救，你让我一个工薪阶层卖掉唯一的房子去救。姐，你这算盘珠子都崩我脸上了，啪嗒啪嗒响。刘鑫，你什么意思？你就是盼着我妈死？你这个白眼狼，冷血动物，我妈真是白疼你了。我就一个问题，你那辆奔驰，那套公寓是打算留着过年放烟花，还是等你妈走了当遗产再分一次？你卖车或者卖你那些爱马仕的包先凑上，不够的我们再想办法。你要是既不卖车也不卖包，就想让我卖房，那我告诉你，门都没有。我每个月还要还房贷，房子卖了，我睡大马路吗？到时候你这个有奔驰有公寓的姐姐会收留我吗？等着就等着，这么多年不都这么等过来的吗？欣欣啊，你姨妈你都知道了吧？王婷刚给我打过电话。那你跟婷婷是不是吵架了？她刚才打电话给我的不成样子，说你不管你姨妈死活。妈，她让你给我打电话的吧？你姨妈家现在乱成一团，你姨父一个老实人都急得掉眼泪。欣欣，你姨妈以前对咱们家不错的，你小时候她还给你买过接济裙。裙子是王婷穿小了，不要的，上面还有洗不掉的油渍。妈，她让你跟我说什么？她说让你把房子卖了，她说这是救你姨妈唯一的办法。那你觉得呢？欣欣，那毕竟是一条人命啊。你姨妈要是没了，我这辈子都没法心安，你以后也会被人戳脊梁骨的。妈，我只问你一个问题，如果今天躺在 ICU 的是你，或者是我爸，需要80万，你觉得王婷会卖掉她的奔驰和公寓来救我们吗？她不会，她连她亲妈都不舍得卖车救，何况是你这个姨妈。妈，亲情不是这么算的，不是谁弱谁有理，谁穷谁就该奉献。我凭什么要为了一个从小就把我当二等民民的姨妈毁掉我自己的生活？欣欣，你别这么说。妈，我不是不救，我跟王婷说了，让她先卖车，姨妈家肯定也有存款，姨父的退休金也不低，大家把能拿出来的钱都拿出来，摆在桌面上，如果凑够了那最好，如果不够，差的部分我们可以再分担。我卡里有10万准备装修的存款，我可以拿出来，这是底线，但前提是王婷必须先动表态，而不是躲在后面逼我卖房。你觉得我这方案过分吗？不过分。那你把我的话原封不动的转告给王婷，告诉她想拿钱就拿出诚意来，别总想着算计我。我不是小时候那个肯鸡爪还不敢哭的孩子。门铃响了，我通过猫眼往外看，是王婷和姨父。我拿出另一部手机，打开录音功能，放在口袋里。我妈在医院等着钱救命，你还躲在家里？欣欣，你表姐她也是太着急了。这里是我家，说话小声点，我跟你没那么熟。有话就说，别动手。你什么态度？我妈快死了，你居然还这么冷血，你是不是人？我妈在医院受苦，你心安吗？婷婷，少说2句。我的妈呀，你的命怎么这么苦啊？养了个白眼狼外甥女儿啊，她宁愿守着这破房子，也不肯救你的命啊！姐，哭完了，要不要喝口水润润嗓子？一会儿接着哭。刘鑫，你别得意，今天你要是不答应卖房，我就死在这儿，哪儿也不去。好啊，我这有吃有喝，你想住多久都行。不过事先声明，我家没客房，晚上你跟姨父就睡这块地毯吧。正好你刚才也躺过了，熟悉一下。你无耻！欣欣，我们不是来闹的，你姨妈真的需要钱，医院那边催了好几次了。我知道，姨父，我妈应该把我的方案跟你们说了吧？那你们的决定呢？婷婷的车是她婆家买的，她做不了主。那套公寓写的是你和姨妈的名字吧？那是给你表姐攒的嫁妆。嫁妆？她孩子都快上小学了，你跟我说嫁妆？那房本上到底有没有王秀兰的名字？有，那不就结了？她有车有房，你们有存款，你们什么都不动，就盯着我这套贷款还没还完的小房子。姨父，你也是个读过书的人，你告诉我，天底下有这个道理吗？我不管，反正我妈的命最重要，什么车子房子都不能动。刘鑫，你今天必须给我个说法。这就是说法。你们擅闯民宅，对我骚扰、威胁、恐吓，刚才的话都录着了。我现在给你们2个选择：第一，立刻从我家消失；第二，我报警。你居然录音！3、2，你给我等着！刘鑫，你个贱人！谁再来我家闹，下一次就不是发录音了，是直接交到派出所。刘鑫，
群里，你让我的脸往哪儿搁？所有人都打电话来骂我，说我养了个六亲不认的。妈，他们骂你就听着。那你有没有问他们王婷堵在我家门口撒疯的时候他们在哪儿？有谁替我说过话吗？他们不知道情况。现在知道了，录音里清清楚楚，是非对错，有耳朵有良心的人都能听出来。如果他们听完录音还是觉得我错了，那只能说明在他们眼里我们一家就是可以被随意牺牲的。你要这个脸干什么？一文不值。那现在怎么办？你退了群，他们都找到我这儿来了。你爷爷奶奶也知道了，气得高血压都快犯了，怎么办？很简单，第一，你把我的手机号、微信号全都删了，告诉他们你联系不上我。第二，你把我的话原封不动的告诉他们，想让我出钱就按我的方案来，王婷不卖车，1分钱都没有。第三，谁再因为这件事给你打电话施压，你就挂了，拉黑。妈，挺直腰骨做人没那么难。姐，我听了录音，王婷姐这次是做的太过分，你别往心里去，我们家支持你。好。家族里辈分最高的大爷公发话了，说要开家族大会审判你，让你明天晚上必须去爷爷奶奶家，给王婷、给所有长辈一个交代。真是有意思，一个2021年的现代社会，居然还有家族审判这种东西。那就来吧，我倒要看看他们想怎么审判我。明天晚上爷爷奶奶家，我等着。第一份是王婷那辆白色奔驰车的详细信息，官方指导价、二手车市场估值，黑纸白字清清楚楚。第二份是王婷那套公寓的近期成交季，那个数字比我想象的还要高。第三份是我连夜写好的家庭医疗互助基金方案，谁是第一责任人，钱怎么出，按什么比例，罗列得非常清晰。第四份是我的银行卡流水，上面清楚地显示着我全部的家当，10万块存款。路上我妈又打了好几个电话，我一个都没接。我知道她想说什么，无非是让我服个软，道个歉，把这件事接过去。可是凭什么？做错事的不是我，我为什么要道歉？我妈还在医院里躺着，她就想着她的破房子，还录音发到群里，逼得我没脸见人。她居然说我妈的命不值她一套房。我来了，听说你们要审判我。刘鑫，你还知道来？你看看你做的好事儿，一个女孩子家心肠怎么这么歹毒，对自己亲姨妈的死活不闻不问，还设计陷害你表姐，我们刘家的脸都被你丢尽了。快给你表姐道个歉，这件事就算过去了。道歉？我做错了什么？要道歉？你还不知错？你把你表姐上门求你的录音发到群里，你没错；让所有人都看我们家的笑话，你没错；长辈说话你还敢顶嘴，你没错。我没错，我今天来不是来道歉的，是来解决问题的。在讨论谁对谁错之前，我们先看点东西。这是王婷姐去年新买的奔驰 E 级轿车，市场价50万左右，就算当二手车卖，也能卖40多万。这是王婷姐市中心高级公寓的资料，房本上是她和姨妈2个人的名字，最新市场成交价总价840万，就算她只占一半，也值420万。那都是我婆家的钱，跟你有什么关系？房子是我老公买的，写我妈名字只是为了什么？为了方便以后当遗产再继承一次吗？我做了一个详细的家庭医疗互助基金方案，谁的责任最大，谁就该出钱最多。王婷姐作为亲生女儿，资产最多，卖车拿出40万，加上姨父姨妈的存款，剩下的缺口大家再按能力分摊，这很合理吧？这是我的全部家当，10万块。只要王婷姐把她的车卖了，这10万块我一分不少，立刻拿出来。现在，我的方案，姐，现在轮到你了。你是卖车救你妈，还是继续在这里演戏？让所有亲戚都看看你是怎么把你亲妈的命看得比你那辆破车还轻的。你选一个吧。你胡说！那是我婆家的钱，是我老公辛苦挣来的，凭什么要我卖？哦，你婆家的钱就可以心安理得写上你妈的名字，我辛辛苦苦买的房就活该被你拿去填无底洞，这是什么道理？你跟你妈是一家人，你老公是你妈半个儿子，我只是外甥女，亲生女儿都不管，凭什么让我管？说的好像是这个理儿。你们自己家有几百万的资产，不先想着自己解决，跑来逼欣欣一个没结婚的小姑娘卖房，你们的脸呢？觉得我们刘家人好欺负？爷爷，我不是那个意思，我妈她真的快不行了，我只是太着急了。着急就可以抢劫吗？逼别人家破人亡？你妈的命是命，我的命就不是命。我卖了房子睡大马路，你去医院跟你妈说外甥女为了救你成了流浪汉，你猜她会不会安心？客厅一片狼藉，人声嘈杂，混杂哭喊，荒唐又吵闹。我默然收好文件，缓缓站直。爷爷奶奶，我先走了，公司还有事儿。群里炸了，
昨晚我走后，爷爷下了最后通牒，让王婷家自己想办法解决钱的问题，如果解决不了，就别认刘家这门亲。王婷和姨父灰溜溜的走了，不知道是谁把我打印的那几份文件拍了照发到了群里，这下所有人都看见了，群里彻底分成了两派。舅舅们觉得王婷吃相太糟糠，支持我；姑姑们觉得我不近人情，让家族蒙羞。卖急出，价格好商量。欣欣，你看，你表姐已经听你的话去卖车了，都是一家人，你能不能别再生气了？这不关我的事。喂，是刘鑫吗？我是你姨父。哦，欣欣，我求求你，你给你表姐打个电话吧。她把车开到二手车市场，人家给的价格太低了，她不肯卖。她现在一个人在江边坐着，电话也不接，我怕她想不开呀。你劝劝她，让她先把车卖了，救你姨妈的命要紧啊。姨父，她是3岁小孩吗？还需要人哄着才肯救自己的亲妈？她想不开是她的事，车卖不卖也是她的事。我的方案白纸黑字写得很清楚，钱到位我才出钱，钱不到位，就算他跳江也跟我没关系，我没那么大本事去管你们家的烂摊子。欣欣，王婷最后还是把车卖了，38万，加上你姨父一辈子的积蓄22万，一共60万，离80万的缺口还差20万。你看，妈，我的方案写得很清楚，剩下的20万所有亲戚分摊，谁也别想跑。你把我的原话发到群里。是一个 Excel 表格，详细罗列了各家分摊的金额，连爷爷奶奶都拿出了1万，总数正好20万。姐，搞定。我的存款从6位数变成了5位数，心里有点空落落的，但这是我给自己买的断亲保险。我的10万已经到位，从此以后，王秀兰女士的任何事情都与我无关，祝她早日康复。你好，请问是刘鑫女士吗？我是市第一人民医院住院部收费处的。我是病人王秀山今天下午情况突然恶化，需要立刻进行2次手术，并使用昂贵的进口靶向药，后续的治疗费用至少还需要50万。他的女儿王婷呢？王婷女士说她卖了车掏空了家底，剩下的钱应该由你来负责。因为她说，如果不是你非要逼她卖车，耽误了最佳治疗时间，你姨妈根本不会恶化，这笔钱必须出。我不是负责人，王秀兰的唯一法定直系枪源是王婷和她丈夫，医疗费用请直接联系他们。王婷女士说她已经没钱了，如果我这10万你不出，她只能放弃治疗。那是她的决定，不是我的。我作为外甥女，没有义务替她做决定，更没有义务为她的无耻行为买单。如果你们医院认同谁闹谁有理的逻辑，那我无话可说，请找该找的人。刘鑫，你到底想干什么？你是不是非要逼死我们全家？王婷说是你害了你姨妈，你非要让她卖车，耽误了整整2天，病情才恶化，现在需要再加50万，这都是你害的。是医生亲口说的耽误了2天所以恶化吗？这50万是惩罚性的赔偿，必须由我来付吗？我不知道，王婷说的会不会色？群里所有人都说你是杀人凶手。杀人凶手？妈，你也是这么认为的吗？电话那头只剩沉默，压抑的哭声即是答案，心骤然沉底，竟不信我。好，我知道了，从现在开始不要再给我打电话了，不管是你的事儿还是王婷的事儿，都不要再找我，你们就当我死了吧。我错了吗？我坚持底线，为什么最后是我被指责，成了那个杀人凶手？欣欣，你可算开门了。你妈说你电话关机，快急死我了。你这孩子怎么这么犟啊？昨天晚上医院下了病危通知书，王婷跪在走廊里哭，说她错了，求你看在小时候你姨妈抱过你的份上，救她一命。欣欣，50万是小数目，但那是人命啊！你就当可怜可怜你姨妈，也当给自己积点德，好不好？奶奶，如果今天是我躺在医院里，需要50万，你会让王婷卖掉她那套800多万的房子来救我吗？你不会，因为在她家，房子比我的命重要，而在我家，我的房子也比他妈的命重要，这很公平。欣欣，你怎么能这么说？那是你亲姨妈。从王婷打电话给我逼我卖房的那一刻起，她就不再是我的姨妈了。
他只是一个想抢我东西的陌生人，我不会给一个陌生人50万，1分都不会给。我知道这会伤了奶奶的心，但如果我不这么说，他们就会像吸血鬼一样永远缠着我。你会后悔的。整整1个下午，我的心里也跟着暗了下去。奶奶那句你会后悔的，像一句魔咒，在我脑子里盘旋。我真的被彻底孤立了，连最疼我的奶奶都放弃我了。我开始怀疑自己，我是不是真的做错了？是不是真的太冷血了？大部分是来自我妈和各种亲戚的，我没有点开看，我知道那里面会是什么内容。姐，你在哪儿？你还好吗？你别听他们胡说。我刚才托人问了医院的熟人，姨妈的病情恶化是因为她本身就有严重的心脏病历史，手术风险就很高，跟那2天的时间没有直接关系。是王婷在撒谎，她在故意赖你。原来是这样，王婷，你好样的！姐，你终于开机了。我没事，你刚才说的话是真的吗？千真万确，我那个朋友就在心外科当护士，他说王秀兰的主治医生从一开始就跟家属强调过好几次，说病人的情况非常复杂，并发症的风险极高，手术就算成功，后续也可能会出现各种问题。医生还建议他们转去省城的医院，那里的条件更好。是王婷自己拒绝的，她说省城太远，花销更大，所以姨妈的恶化根本就是大概率事件，跟我们出的那80万是不是晚了2天1毛钱关系都没有。王婷她从头到尾都知道，她就是在利用这件事儿逼你就范。我从来没有像这一刻一样恨一个人。姐，你打算怎么办？你可千万别冲动啊！放心，我不会冲动，冲动解决不了问题，只会让我自己陷入更被动的境地。我要证据，我需要拿到王婷撒谎的帖。堂弟，帮我个忙。你说，你那个在医院的朋友，能不能帮我约一下王秀兰的主治医生？就说我是病人家属，想咨询一下病情，我需要亲耳听到医生的话。这个可能有点难，医生很忙，而且你不是直系亲属，他们按规定是不能透露病情的。我知道，你跟他说我可以付咨询费，2倍、3倍都可以，我只要他跟我说10分钟的实话，而且我需要录音。姐，你这么做风险太大了。我知道，但是我没有别的选择了，我必须自救。好，我帮你问，但是姐，你一定要小心，王婷现在就像一条疯狗，什么事都做得出来。刘鑫，战斗还没结束，你不能倒下，你绝对不能倒下。愤怒不能解决问题，证据可以。我开始在网上搜索一切关于王婷的信息，她的社交账号，她老公公司的信息，她常去的消费场。她是一个虚荣心极强的人，每一张照片都像是在向全世界炫耀她的幸福生活。我发现一个有趣的细节，就在姨妈住院的前1个星期，她还在朋友圈晒了一块新买的卡地亚手表，配文是老公送的周年礼物，超喜欢。那块表我查了价格，12万。她有钱买12万的手表，却没钱给她妈治病。我又查了她老公的公司，一家不大不小的贸易公司，但在企业信息查询网站上，我发现了一条风险提示：公司有一笔300多万的贷款即将到期，而公司的法人不是她老公，是她公公。这说明她婆家也不是铁板。欣欣，你还好吗？有事说事儿。你姨妈她真的不行了，医生说今晚要是再凑不齐钱，就让我们准备后事了。所以呢，你是想告诉我是我害了她？不是，我知道你受了委屈，但是你姨妈是无辜的呀，你就看在我这张老脸上再帮我们一次吧，我给你跪下都行。姨父，你先起来，你现在说的每一句话我都在录音。你如果想让你们陈家的男人当着所有亲戚的面听你下跪求我的录音，那你就继续跪着。欣欣，你到底要怎么样才肯放过我们？我不要怎么样，我只要一个公道，我只要一个公道。我问你，医生到底有没有说过是你老婆的病，因为我耽误了2天才恶化的？你只要回答我有还是没有。
没有。很好。第二个问题，王婷是不是早就知道你老婆的手术风险极高，而且医生建议转院？你不说话，我就当你默认了。欣欣，你别逼我了，婷婷她也是没办法呀，她婆家逼得紧，她自己也欠了一屁股的债，她要是动了那套房子，她老公会跟她离婚的，她也是走投无路了。原来是这样，她是想用他妈的命来填她自己的窟窿。那是他的事，不是我的事。我最后说一遍，50万我1分都不会出，你们自己想办法。如果你还想让你老婆活命，就别再给我打电话，去逼你的好女儿。姐，约好了，明天中午12点，医院对面的咖啡馆，医生只给你15分钟。我的手心里全是汗，口袋里的手机已经调到了录音模式。这15分钟是我翻盘的唯一机会。刘欣女士，张医生您好，谢谢你愿意见我。我只有15分钟，我长话短说。这是我的一点心意，感谢您。不必了，我今天来不是为了钱，我只说我该说的，回答我能回答的，至于你怎么用，那是你的事。张医生，第一个问题，我姨妈的病情突然恶化，跟手术费晚了2天到账有直接的、必然的因果关系吗？没有。王秀兰病人的情况非常特殊，她有长达10年的严重冠心病史，这种情况下进行心脏搭桥手术本身就是九死一生，术后出现急性心衰或其他并发症是概率非常高的事情。这一点我在术前至少跟她的女儿王婷强调过3次以上，而且所有的谈话我们都有录音存档。那你有没有建议过他们转院？有，我明确建议他们转去省心血管病医院，去省城至少能有50%成功率。但被王婷女士拒绝了，她说她没钱也没时间，折腾不起了。最后一个问题，现在追加的这50万是用来做什么的？追加的费用是因为病人出现了急性肾衰竭，需要立刻上 ECMO， 开机费就要10几万，50万只是一个初步的保守估计。15分钟到了，我言尽于此。张医生，我能不能拿到您刚才说的您和王婷谈话的录音？按规定不可以，但是如果病人或直系家属对治疗过程提出异议，申请医疗认定，这些录音会作为证据提交。到了那一步，你作为利益相关方就有权利听到它了。口袋里的手机还在发烫，那段不到15分钟的录音。回到家后，我直奔书房。王婷，你不是喜欢演戏，喜欢把自己包装成受害者吗？那我就给你一个更大的舞台，让你当着所有专家的面尽情表演。我倒要看看你的谎言还能撑多久。录音的每一次都像子弹装进枪膛。我把原文件发给律师朋友评估血历，并申请医疗鉴定。做完这些，我向即将走上战场的士兵冷静专注。我要反击了，而且要诛心。我的3步脚计划，第一步，策反姨父，他是谎言链条里最薄弱的一环，有良知但懦弱。我剪出张医生说病情恶化与时间无关，被王婷拒绝转院的1分钟关键音频发给姨父。这是我跟张医生的对话，医院都有录音存档。现在给你个机会，1小时时在家庭群里说出真相。如果1小时后没看到，我会把录音发给爷爷和公婆，并聘请律师向医院申请医疗鉴定。到时候王婷不仅是撒谎，还涉嫌故意延误治疗。我还会把她买奢侈品不救妈的证据发到她老公客户群里。我不好过，你们谁也别想好过。即使现在这是战斗前的最后一餐。时间1分1秒过去，姨父那边没有任何回复。我知道他正在经历天人交战，可能在跟王婷商量或者争吵，无所谓，我的耐心很好。是家庭群的新消息，来自姨父。长文第一句就是我对不起大家，是我和婷婷欺骗了所有人。鱼儿上钩了。姨父的长文像深水炸弹，他承认了王婷的谎言，承认病情恶化与我无关。好啊，把我们当猴耍！王建国，你还是不是个男人？为了你那个女儿，连脸都不要了！王婷，你立刻给我滚出来！你对得起欣欣吗？我们凑的20万是不是拿去还你的债了？天哪，婷婷你怎么会变成这样？太可怕了，心肠太坏了！我们真是看走了眼。爸，你疯了？为什么要这么做？你想逼死我，让我老公跟我离婚吗？刘鑫给你灌了什么汤？你们所有人都向着他，我恨你们！姨父没有回复，最后是爷爷发话了。从今天起，我刘家与王建国家断绝的所有嫁娶，再不往来。一锤定音，群里恢复了死一样的寂静。欣欣，妈对不起你，我不该不相信你，我对不起你。妈，事情已经过去了，以后别再被人当枪使了，挺直腰骨活下去。我不想再听他的道歉，
有些裂痕永远无法弥补。我的战争结束了，但王庭的战争才刚刚开始。第二天周六，一个贵气的一连串8的陌生号码打了进来。是刘欣小姐吗？我是叶凡的母亲，想核实关于我儿媳妇王婷问你借钱的事。他不是问我借钱，是逼我卖房给他母亲凑80万。他自己开奔驰住豪宅，1毛不拔。他还撒谎说他母亲病情恶化是我的责任。那块卡地亚手表怎么回事？逼我卖房前1星期，他刚晒了您儿子送他的12万手表。有钱买奢侈品，没钱救妈。我明白了，我还听说王婷在外面欠了很多债。这个我就不清楚了。我当然知道，但我要让他自己去查，自己查出来的真相才更触目惊心。刘鑫，你到底想干什么？你是不是非要把我家搅得天翻地覆？你跟我妈胡说八道了什么？我胡说，你老婆怎么对她亲妈的，你自己心里没数？你给她买12万的手表，她在外面欠了一屁股债，拆东墙补西墙，你不知道？你老婆是什么样的人，你比我清楚。你家的事我没兴趣。如果王婷再来骚扰我，我不介意把她算计亲妈的录音发给你公司所有客户，让他们欣赏下叶总的贤内态。你敢？你看我敢不敢？管好你的老婆。王婷的末日快到了，她引以为傲的婚姻和靠山正在崩塌。听说叶凡母亲收回了财政大权，查出王婷欠了将近100万的债，叶家直接炸了。刘欣姐，楼下有位叫王婷的女士找你，她说你要是不下去见她，她就冲上来。我知道了，让她等着。王队，大厅里现在有个女的情绪可能不太稳定，麻烦你和2个兄弟盯着点儿，如果她有任何过激行为，立刻控制住。好的，放心。刘鑫，你这个你毁了我的一切！你把录音给我婆婆，害我被全家骂，害我老公要跟我离婚，你现在满意了？第一，我没毁了你，是你自己的贪婪和谎言毁了你。第二，你婚姻破裂是因为你用你老公的钱在外面养小白脸，还欠了一屁股债，你觉得他能忍？你胡说，我没有。有没有你自己心里清楚？你婆家的人比我精明多了，你猜他们查不查得出来？第三，也是最重要的一点，这里是我的公司，不是你撒泼的地方。你现在立刻从这里消失，否则我不仅报警抓你，还会把你刚才做的事儿拍成视频，发到你儿子小学的家长群里，让所有老师和同学家长都看看，他有一个什么样的妈妈。你好毒，彼此。王队，把他请出去，如果他再来，直接报警。我知道，我和他之间彻底结束。你姨妈的情况越来越不好了，ECMO 每天都在烧钱，周家交的那30万很快就见了底，医院又开始催款，这一次再也没有人来找我了。王婷的婆家彻底撒手不管，他们只关心一件事，就是让王婷还钱。那套写着她和她母亲名字的房子，800多万的房子，为了快速出手，只卖了750万，还掉银行贷款和各种债务，还掉婆家的30万。王婷去找过大舅二舅，跪在他们家门口求借钱，但这一次没人再心软了。爷爷的话像一道铁律，谁也不敢违背，也没人愿意再被他骗。欣欣，那你姨妈她……妈，我说过她的事儿与我无关，她是死是活都是她自己的命，也是王婷的选择造成的后果。欣欣，你姨妈走了。我知道了。葬礼你去吗？到时候再说吧。我不恨他，只是无法再爱他。我望着他，这般卑微惨烈，分不清是忏悔还是不甘。我沉默，未曾伸手。不再看他，我转身走出压抑的房间。雨停云散，微光洒落，豁然释然，一切终已落幕。半年后，姨父把10万块钱打到了我的卡上，还多打了2万，说是陈家欠我的。我收下这笔钱，重新装修了房子。每天下班回家，我泡杯热茶，坐在落地窗边看书。这个用血汗守卫下来的地方，终于完完全全属于我。我顺利升职加薪，成了最年轻的设计总监。我和我妈的关系有了微妙改变，开始学会尊重我。听说王婷找了份超市收银员的工作，住在地下室里。我失去了很多，但也得到了更多。从今往后，我的人生我做主。